还是学生学什么东西嘛？学什么东西？我觉得一样。没有受教育，没有受教育。你戴口罩，口罩有什么用？自己咳的。你戴 N95，我没有话讲，你又不是 N95，你这个人我戴 N95。你刚刚说你戴口罩，口罩有什么用？对着你咳，我上次看自己咳。什么？你在这边好几次了。好奇怪。你生病的话，就是回家，不要来这传染给别人。啊，我自己都有传给你。下车时请注意月台与车厢间的缝隙。